好，我是赵小慧啊。有一些人知道我之前在一个汽车公司有一份很稳定的工作，然后去年我辞职了啊，因为自从你做脱口秀被领导知道以后，我的工作就变味儿了啊。每次一有人来公司参观，领导就会带我一起去，每一次他都要问人家同样一个问题，哎，你们看看他是谁呀？他就没有发现根本就没有人认识我，但是人家看他那么自信又不好意思问他是谁，只能偷偷猜，哈，这女的谁呀？是这领导二婚了吗？是，这是很烦。我辞职以后就全职开始找工作。我找工作有一个很大的难题，就是脱口秀这个副业搞得有点大了。你知道吗，很多公司不相信我是去工作的，他们觉得我工作是为了找素材，他们甚至觉得我面试是在采风。哎，我有一次跟一个老板，我发消息，我说啊，你好王老板，请问您什么时候方便面试啊？他回我啊，你好你好赵老师，请问面试是要跟您的经纪人约档期吗？那次面试了一个小时，他有40分钟都在问我八卦，问题有点过于尖锐了，已经不能算八卦了，已经叫把柄了，是那种但凡我知道不用找工作效果文化都能养我一辈子的那种把柄。唯一欣慰的就是失业了以后爸妈就不催婚了，因为我妈跟我说，你连个工作都没有，我很难给你介绍对象啊。我说这是你唯一的机会了，但凡我有个工作我可就谁都看不上了。哎呀，我本来想结束在这里，但是我也没有想到前两天突然就找到工作了。人有的时候就是缺那么一点点运气。哎呀，这个公司很不一样，我面试的时候问那个老板，你不担心我的副业影响工作吗？他说不担心，你的脱口秀我看过，上限不高。他还是不太了解我，用不了多久他就会发现我的工作能力上限更低。